山吗？到底在哪儿嘛？小朋友，今天我们大自然教室要带大家到玉山国家公园。不过首先呢，我们就要先来认识一下玉山。玉山在哪里呢？让我们把现场交给我们的玉山特派员毛毛。毛毛，毛毛，毛毛啊，你在哪里呀？哎呀，糟糕了啦，我迷路了啦！毛毛啊，你现在在玉山吗？小姐姐，这里都是山啊，到底哪一座才是玉山呢？毛毛啊，玉山是我们台湾的最高峰，你就找最高的那座山啊。对嘛？哪一座山最高呢？当然是我最高喽！啊，你就是玉山呐？是啊。真的吗？那我要考考你哦。那有什么问题呢？小姐姐，你要当裁判哦。是的，毛毛。请问谁是东亚第一高峰？是我玉山呐。哇，答对了。玉山有多高呢？我的身高有海拔3952公尺。答对了。啊，看来你可能是玉山哦。什么可能？我本来就是玉山呢。来，毛毛，到我头上来。Yes sir。你向四周看看。哇，好高哦！哈哈，我现在是台湾最高的台湾猕猴哦。毛毛啊，还不只是这样呢。玉山率领着东风、西风、南风、北风，高高的耸立在中央山脉。现在啊，你站在玉山山顶，包括了日本、韩国、菲律宾，还有大陆沿海啊，都没有人比你高。所以呢，你是全东亚最高的猴子。真的？哇，太棒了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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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不是我吹牛哦，我不但是个高个儿，还是千面美人呢。真的吗？当然真的喽。在我们玉山国家公园2000公尺以上的地区，一年四季气象分明，春芽嫩绿，夏花片野，秋叶火红，冬雪亮白哦。哇，玉山国家公园真美哎！是啊，这里非常有趣哦，一年里面可以欣赏到各种不同的美呢。其实还不止这样呢，我们这里每天的云雾也有很大的变化呢。早上可以看晨曦啊，傍晚啊还可以看夕阳呢，真可说是千变万化呢。有了这么多变自然的景致，难怪有这么多人要来这边登山郊游呢。毛毛啊，继续报道啊。毛毛，你还好吧？还好了，可是我觉得好冷哦。玉山啊，你这里怎么这么冷啊？我们这里的海拔这么高，当然冷喽。哇，难道你这里没有暖和一点的地方吗？有啊，我们玉山国家公园东部拉库拉库溪的河谷海拔只有300公尺，那儿啊就暖和多了。从那边呢往西走，海拔渐渐高了。当到了海拔2500公尺以上的地区，一年的平均温度大约是摄氏10度。哇，只有摄氏10度啊！难怪这么冷。这还算暖和的呢。如果啊再往山上走，到了海拔3500公尺以上的地区，一年的平均温就只有5度了。
什么啊？你那边只有5度啊？哦不，我这儿啊更高。现在啊，这里的温度大约是摄氏2度哦。什么？才摄氏2度啊！哎，毛毛，你怎么不动了呢？太冷了啦，我都快变成冰块了。毛毛啊，赶快回来吧，别冻坏了。好，我马上回来。以上啊，是我毛毛特派员在玉山上为大家做的报道。快回去取暖吧。我回来了，哈哈，这里暖和多了，舒服多了。唉，毛毛啊，太可惜了。到了玉山，没能够好好欣赏整个玉山国家公园的美景，就回来了。可是好冷啊！唉，太可惜喽。小姐姐，你去当特派员呢，换我当主播。哈，我正有此意。啊，太棒了！这样子啊，我还是可以欣赏到玉山国家公园的美景呢。好，那就换你好好的介绍一下，我去准备温暖的衣服喽。Yes sir， 现在就由毛毛主播为您报道哦。玉山国家公园面积大约有105000公顷，是我们台湾最大的国家公园哦。它的东西呀，宽大概有43公里，南北呢的长，大约有39公里，包括了南投、嘉义、高雄还有花莲4个县哦。玉山国家公园啊，它由西向东可以分为东埔山块、玉山山块还有中央山块3个部分哦。除了有好多的大山以外，玉山国家公园还是浊水溪、高屏溪和秀姑峦溪3大河川的发源地哦，也是我们台湾本省中部、南部还有东部的水源命脉呢。你看玉山国家公园是不是很特别又很重要呢？接下来啊，我们就请大自然教室的特派员小姐姐在现场为我们报道哦。小姐姐，换你喽！各位小朋友好，我是肖姐姐。现在啊，所在的位置呢是玉山国家公园西北角的塔塔家。在我左手边的就是新中横公路，而新中横呢，经过玉山国家公园的这一段，又被称为玉山景观公路。顾名思义啊，这应该就是新中横公路沿线欣赏玉山景观最好的一段公路了。你们看，这里四周都被高高的山环绕着，空气新鲜，景色壮观，难怪啊，大家要说这里是大山和巨木的王国呢。那么我们要怎么样开始认识玉山国家公园呢？这个啊就要请教玉山国家公园管理处的处长喽。李叔叔，你好。肖姐姐好，你好。李叔叔，你可不可以先跟我们小朋友说明一下，为什么这里要成立一个玉山国家公园啊？好，这个在我们台湾中部的这个地方，那么有很多的森林、高山还有很多的野生的动植物甚至有清朝的这个八通关古道呢，就在我们这个园区里面。那么这些很自然的资源呢，我们就把它划设一个特定的范围然后我们动用我们国家的这个力量，把这样的一个很美的地方把它保护把它保存下来。那玉山国家公园它有什么比较大的特色呢？玉山国家公园，它的特色就是它的主峰还有很多的变化很大、起伏的这个地形的景观。那么这个地方的特色就是说，因为温度我们的温度是从海拔越低的地方一直往上越高的时候呢，这个气温呢就越来越冷。所以你就可以在短短的这个玉山国家公园这个地方从热带
还有暖温带的这个阔叶林、针叶林，到现在寒带的这个针叶林木，还有很多珍贵的野生动物。这个是玉山国家公园最大的特色。谢谢李叔叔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那小姐姐呢，就从这个我们塔达加游客中心呢开始参观。好，谢谢。小朋友，游客中心里究竟有些什么呢？让我们一起去看看。玉山国家公园一共有3个游客中心，分别是南安、梅山和塔塔加。每一个游客中心啊，不仅展示了丰富的自然生态图片和解说，还包括了人文、历史等相关介绍。同时呢，也提供了精彩的影片欣赏和详细的服务咨询。所以啊，下次来到国家公园游玩的时候，可别忘了要多多利用游客中心哦。哇，你们看到没有？这内容啊，真的是非常的丰富哎。不知道要从哪里开始认识起呢？我们就来认识玉山的动物吧。这就交给我爷爷特派员吧。你看，前面一大队的蝴蝶正在欢迎我们呢。哎，小心地上哦，别踩到正在交配的小昆虫哎。走走走，咱们到森林里去看看喽。森林啊，是野生动物最喜欢的家。在这里啊，我们可以看到野生动物的踪影，或是找到它们遗留下来的痕迹哦。哎呦，才说呢，就碰到台湾猕猴喽！你看，猴王啊，正小心地警戒着呢。猴妈妈紧紧地抱着小猴，怕它受到伤害哦。哇，爷爷，你的运气真好哎，看到这么多的野生动物。是啊，为了让野生动物住得更愉快呀，别忘了要将垃圾带下山。登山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喧哗。不要随手栽花折草的，还有啊，就是不要吃野生动物，不买野生动物做的东西。我们一定做到。哎，爷爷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哎呀，糟糕了，发生状况喽！现在换我肖姐姐特派员来为大家介绍玉山的地址。肖姐姐小心啊！哇，好险哦！这个岩层啊，真容易崩塌哎。来这里啊，可得要特别注意哦。哎呀，记住啊，小落石是大落石的前兆哦。看到地上有落石啊，要赶快通过，千万别逗留嘞。小姐姐，爷爷，为什么玉山国家公园的岩石看起来都破破碎碎的呢？这是因为啊，玉山地区地势高耸，地质构造紧密，但是呢，岩层脆弱，很容易发生崩塌，所以啊，才会造成了许多的地质景观，像是碎石坡啊、断崖啦、大峭壁啦，还有啊，像是在南横公路上看到笔状石啊。另外啊，像褶皱是隆起山脉地区最常见的地质构造现象，也是在玉山国家公园里面处处可见的地质景观哦。从这些证据啊，就可以看出来，我们这里的岩石还很年轻哦。而且啊，有的很美，有的很壮观呢。不过，爷爷啊，不知道这里安不安全哎？应该没有问题吧。爷爷，小落石是大落石的前兆，赶快离开这儿！来我们这，让我们保护你们吧。谢谢你。现在啊，总算安全了。哇，这片森林还真美哎！难怪有人说啊，森林是玉山国家公园的宝库，庇佑各种生物。今天呢，也保护了我们呢。看来啊，玉山的植物也值得报道哦。请问你们愿意接受我的访问吗？
非常的乐意啊！我就来介绍我们玉山植物王国的国民吧。首先呢，介绍住在3600公尺以上的高山寒原，这里的植物啊都有超级耐寒的本事呢。再来啊，就是森林了。从3600公尺的针叶林，一直到300公尺的热带雨林啊，我们这可都是应有尽有。所以啊，大家都说呢，我们森林啊，可是玉山国家公园的宝藏哦。啊，真令人钦佩哦。喂，别忘了还有我们白木林啊！你长得真奇怪，怎么会有这种白色的树呢？我就是森林火灾被烧死以后，因为气温低冷，树木不会腐烂倒下，就形成了白木林了。是啊，森林火灾啊实在是太可怕了，所以可得要小心预防哦。小姐姐说的对，像我就是火灾啊，将树林烧毁了，然后由建筑长成这么一大片的草原呐。哎，想要恢复我原来森林的样子啊，至少也得好几百年呢。哎呀，真是令人心痛啊！爬通关啊，你的身上怎么还有一条路啊？哦，这是100多年前开辟的八通关古道，以前到花莲呐，都要走这条古道呢。不过啊，现在已经逐渐荒漠喽。哇，怎么会有人在唱歌呢？哎，还有小朋友哎！哈哈，现在看我毛毛做独家报道喽。他们在唱什么啊？怎么每个人唱的都不一样呢？他们是谁呀？哈哈，经过我毛毛的明察暗访，我知道哦，他们是布农族人哦。布农族啊，是台湾最早的原住民族之一，活动范围几乎遍布了整个的中央山脉哦。他们呐，是台湾原住民当中活动力最好、体力最强，也最能适应高山气候的一族哦。而且啊，他们好喜欢唱歌哦，平常在日常生活中也唱啊，在祭典中也唱歌啊。而且啊，他们都会唱成好美好美的和声哦。现在呀，我们听到的就是鼎鼎有名的布农发音哦，是我们台湾最优美的声音呢。哇，毛毛啊，你这个报道做得很好哦。值得嘉奖。下个星期啊，带你爬玉山去。真的，爷爷不可以黄牛哦。怎么会呢？不过啊，我们得先有万全的准备，而且啊，还要对玉山多了解一些呢。我已经很了解了。是吗？当然是喽。今天我们详细的认识了玉山国家公园啊，知道了它的位置，还知道玉山是东亚最高的山。走一趟玉山国家公园，不但能感受到特殊的高山气候，观察好多的动植物，还可以欣赏壮观的地质景观哦，还认识了奇特的白木林、八通关古道，还好会唱歌的布农族朋友哦。哇，资料丰富的不得了呢。还有啊，别忘了要注意气象哦。还要带着一颗尊敬山的心。这些啊都准备齐全了呢，我们就可以登玉山喽。还有啊，不要忘记下星期同一时间要准时收看大自然教室，拜拜。